要切换轨道，要切换轨道。就是有拔丝，拉杆，就是拉杆的。第一个是独栋嘛，就是你们全部就是像别墅一样，全部都整体加油。没关系，你不能靠那个晚餐给他。所以你们这个亲属也是干的。你来做房出去玩，然后没有哪有人10个人，我说我们家10个人就去玩，去玩然后他前面过来，我们是没有开口的，我买别的，他今天就我买，因为他几千块就有，然后又要去日本一样玩，一样，然后就说那里。
怎么健康，保都难呢？都给他放在保险脚踩踩。有什么差别吗？碰到都会痛。